大家看一下，收了一个全自动的洗衣机，下面是一个架子床，这上面还有几个这个三角贴吧，有100斤左右，就是这个三角贴，反正这个贴都是好贴，你说是吧？这后面还有一个电视，还有2个电视，一个大的，一个小的。这上面也是一个电视，总共是3个电视。还有100多斤纸盒子吧，就是还200斤纸盒子差不多的是有的。这也就是今天一下午的收获，也挺好的，知足了。这天，大家看这个天又要下雨啊！这个天阴着的天，马上估计又要下雨啊！大家好，我是刘哥。这今天下午收的，大家看到了吧？也是收了有100斤左右的贴，收了3个电视机，1个洗衣机，还是100多块钱赚了。大家说是不是？我也不瞒大家说，能赚个100多块钱，也挺好的。现在5点刚多一点，这也脱不了了，再收的话也不好脱了。大家说是不是？我拉到这个厂里面去卖掉也就回家了，也就不走了。大家说是吧？也到家了也就得6点了，也知足了。一下午赚了100多块钱，反正是比上班要自由一点。大家说是不是？上班一天的话得12个小时，这一下午就轻轻松松的也就赚了个100多块钱，也挺知足的了。好了，刘哥也不给大家多说了，刘哥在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也感谢大家转发与评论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现在把这个纸盒子拿去卖掉，就回家了。走，现在把纸盒子拉去卖掉，就回家了。这前面这个大厂里面就是收纸盒子的地方，还有收贴的，收这个铜铝的。这里厂子里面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厂子里面都是收贴的。还有收纸盒的，我前面来车了，我得拐过去卖纸盒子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今天下午收了一个空调，一个这个小型的冰箱，一个煤气罐子，还有一个电脑的显示屏。这个收了一个电风扇，叫我卖掉了。卖点纸板子，这个空调是1.5匹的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个合耳的，是非常的小，以前是这个老式的，看着是小，实际呢它是1.5匹的，大家也能看得到这个型号，是不是啊？这是帮人家搁那个2楼上拍下来了。哎呀，弄个空调确实有点麻烦，胆小的人是不敢干的。我在那个2楼，一翻过他那个阳台啊，还有那个护栏什么的，确实是不好搞。胆小的人一般是不敢搞这个东西。大家好，我是刘哥。刚才大家也看到了吧？这是今天下午收的。收点纸板子，叫我拉到那个厂子里去卖掉了。卖点这个矿泉水瓶子，还有这个易拉罐，叫我卖掉了。反正总的来说吧，这个今天晚上还非常的可以，大家说是不是？赚上个100-200块钱是不成问题的。真的是给大家讲的是实话，非常的知足啊。哎呀，现在这个天马上也要黑天了，大家看到吧？这个天马上就要黑了，我
所以现在回家了，回家做饭吃饭，还得要剪视频，或者再回家再发个视频。大家说是不是也就没有时间了？好了，刘哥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也非常感谢大家转发评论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估计的话，预报是明天还要有雷阵雨的，这个天也要变。好了，不给大家多说了，我现在回家了。走在乡间的小路上，牧童的歌声在荡漾。朋友们，看这个两边的风景好不好啊？风景是不错的，美丽乡村。确实是不错的。看两边的这个，现在这个环境确实是不错。好了，拜拜了，朋友们。大家好，我是刘哥。今天就收了一上午就收了一个冰箱。今天天气阴的嘛，还下着小雨。也不好收，上午收了这一个冰箱，收点纸板子卖了40块钱，收点烂铁也卖了40块钱的，这就是一上午的收获吧。